去年的这个时候也去了一趟意大利，去了 Rome 的时候我就爱上了那个地方，有很多层次的历史文化，很丰富的故事。我其实感受得到 Fendi 这个品牌还有 Rome 的那个关系。Fendi 是一个很有特色的品牌，因为它综合了调皮、高贵还有梦幻。他们就有他们的 Monster Series， 我喜欢就是很鬼怪的一面，很搞怪吧。就我很喜欢他们有就是带花的那一系列，其实我喜欢 Peekaboo 系列，尤其是这一系列的，因为这次的那个 material 和 fabric 完全不一样，两边的那个花纹是不一样的。哦，6月13号呢，我们会在这里有一个小型的聚会啊 ，party 啊，然后庆祝这一天。猜猜我会穿什么呢？